将美国海军的波音 MQ-25 无人驾驶飞机黄鲷鱼为海军的 E-2D 鹰眼加油的试验光景从圣路易斯机场出发。在飞行过程中，来自美国海军空中测试和评估中队的飞行员 VX-20 在 MQ-25 后面做了一次尾流调查，在与其他飞机接触前检查其稳定性，然后 E-2D 从 MQ-25 上获得燃料。观众可能会注意到 E-2D 是 II 型的。MQ-25 加油机从航母起飞，在今年6月黄鲷鱼为飞行中的美国海军超级大黄蜂加油。MQ-25 和美国海军 FA-18 超级大黄蜂之间的那次互动，是历史上第一次美国海军和波音公司演示了使用无人机进行空对空加油的过程。在这段视频中，分析了波音 MQ-25 如何成为美国海军的一个重要的力量倍增器的。让我们来了解一下细节。美国海军无人驾驶航空器项目负责人查德里德上尉说，一旦他完全投入使用 MQ-25， 将为每个有接收能力的平台加油。像E-2系统一样，这次飞行使我们处于一个快速通道上，让黄鲷鱼进入舰队的快车道加油能力，将大大增加航母航空队的航程和航母航空队的操作灵活性。戴夫·布乔尔德，波音公司的 MQ-25 项目主管称，这次飞行是又一次证明 MQ-25 的设计正在按计划执行。他进一步补充说，这些历史性的加油飞行提供了大量的数据，我们将其反馈到 MQ-25 的数字模型中，以确保我们正在生产的飞机将成为海军航母航空队的游戏规则的改变者。波音 MQ-25 黄鲷鱼是一种空中加油的无人机，由航母上起飞的空中加油系统 Cerberus 计划。该计划由早期的无人驾驶航母发射的空中侦察和打击系统发展而来。2017年10月，美国海军发布了最终的 MQ-25 黄鲷鱼的招标书，竞争者是洛克希德马丁公司、波音公司、诺斯罗普格鲁曼公司。通用原子公司提出了海上复仇者概念，它是复仇者无人机的放大版，为空中加油而定制的洛克希德马丁公司提出了舰轨设计，以 RQ-170 哨兵为基础。诺斯罗普格鲁曼公司最初提出了 X-47B， 但后来撤回了，表示他无法执行该计划。根据服务征求建议书的条款，波音公司参加了竞争，有一个成熟的原型机源于其最终获胜的幻影射线验证机。该设计由一架劳斯莱斯公司的 AE3007 型飞机提供动力。A3007S 涡扇发动机能提供1万磅或4500千克的推力，最初的$800的合同包括设计、开发、制造、测试和交付曼蒂克尔图纸上的黄鲷鱼应用程序，最终该合同价值$130亿。正如 SNI 新闻在2017年报道，该飞机的隐身性将低于非异形无人机，它确实具有模仿隐身机身造型的特点，平齐的进气口以屏蔽发动机叶片雷达和 PAL。 诺斯罗普格鲁曼公司的 E-2D 鹰眼是一种美国全天候航母能力战术机，在早期预警机这种双涡轮螺旋桨飞机的设计和开发，在20世纪50年代末60年代初由格鲁曼飞机公司设计，作为早期的活塞式发动机翼夜光机，而后者正迅速变得过时。鹰击队的第4个主要版本 E-2D 于2007年首飞，该型号具有全新的航电套件，包括新的 NAP9 雷达无线电系统、任务计算机综合卫星、通信飞行管理系统、改进的 T56A427A 发动机、玻璃驾驶舱和空中加油系统。AP9 雷达的特点是有源电子扫描阵列，它将电子扫描与雷达的机械旋转相结合。E-2鹰眼是美国海军所有航母航空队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每艘航母都配备了鹰眼预警机，允许一天24小时连续工作，至少有一架 E-2， 并有1到2架在航母的机库甲板上进行维修。现在配备了空中加油能力，可以在空中停留更长时间。
以便更好地了解航母打击群的情况，在25000英尺以上的高空作业，整个可以预警海军特遣部队的威胁，并能提供位置数据给 F-18超级大黄蜂，是非常有能力和经过战斗考验的飞机，已经经历了许多轮